兄弟们，路虎车一定是靠3分修7分养，不然你就跟身后这一台路虎的揽胜行政一模一样的车况，达到非常差。今天带大家再来整备一台路虎的揽胜行政 3.0T 机械增压。兄弟们，这台车从哪里来的？从陕西来的。那么这台车这次整备的项目是哪些东西？据车主所反馈，这台车行驶起来底盘异响，而且前面异响，后面也异响。那么跟随我的镜头来一起看一下它的异响是什么原因所导致的。首先前面的异响，经过我们的经验试了一趟车，就得出结论了：前下弯臂胶套损坏而导致的间隙过大，过烂路异响。看一下这个拆下来的，兄弟们，这个弯臂胶套已经完全烂掉了，看到没有？再来看一下后面的，后面顶起来，看一看什么是不保养的车。这台车的后叉，兄弟们，你敢想象一台100万级别的豪车，它的一个后叉束气是这种状态吗？我想请问一下，帮这台车子做日常保养的兄弟，你有没有看到这台车的后叉束气在漏油？后叉束气漏油漏到这么严重的情况下，车主居然浑然不知，也不知道要维修它，导致的油全部漏完了，里面的轴承干磨，而导致损坏，发出异响。所以我一直告诉你们，路虎车子一定是要靠3分修7分养，不管你们信与不信。我见过太多都是干嘛呢？日常养护被忽略，从而导致掉它坏的车特别多，特别是这种路虎车揽胜，对吧？还有这台车子反映一个问题，就是后面的避枕很硬。那么有请看一下这条避枕，这台车子的避枕是带电感的，兄弟们看到了没有？有带电感的多了一个这个部分，这条避枕它也换过了，记住了啊，换过了，换的是什么牌子的？杂牌子的，所以说它就变成非常的跳，避枕很生硬。路虎车子，你但凡能用好一点的品牌，你都不至于用杂牌。切记，杂牌能让你的车子整个行驶质感降低非常多。还有这台车即将会享受我们的什么呢？底盘免费大清洗，兄弟们，这个底盘，记住它现在的样子。等我洗完，你再看看它新不新就完事了。包括这个水箱冷却系统是 SCV6 3.0T 汽油最容易坏的，一定要干嘛呢？给它进行大整备，水管水路一整套，全车密封圈一整套，全车底盘件一整套，全车传动系统一整套，这才叫做大整备，而不是换机油、换刹车油。告诉我兄弟，大整备完成 ，OK？ 那不是的。好不好？包括这个刹车盘，槽已经非常的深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些都是必要做的一些项目，一定要注意的。3分修7分养，再次说一遍，你的路虎车才能养得满满登登。关注我，教你轻松玩转路虎。